哎，小殿下。哎，司命，你这么匆忙要去哪儿？帝君在扶雨山跟人打架，我要去帮忙。哎哎哎哎，啊，这扶雨山在哪儿？你可知道？哦哦，对了，扶雨山在哪儿？哎，啊，哎，我借你这又能引路又能载物的素行针，它能带你找到帝君的。小殿下，你可要记着啊，担心帝君的安危之前，一定要保全自己的安全，否则我对青丘的那些长辈没法交代啊。嗯，我知道了，司命，你放心吧，我一定会安全的把帝君带回来的。嗯，好。啊，我估计等你到了那儿，帝君的衣袖你都沾不着，也就打扫一下战场了。你是来救人的？嗯。你是个神仙，佟东华是一伙的。嗯。那我可告诉你，东华被燕池雾锁入了十个莲花镜。凭你身上的修为嘛，去救他是不够的。哎，不如这样吧，你拿你身上的皮毛借我赏玩三年。我将修为分五成给你，进去救东华，你意下如何？可以借五成修为来帮我，天下还有这等好人？嗯。啊！等一下，我的尾巴怎么就剩一条了？哎呀，糟了，我怎么连话都能听漏啊？啊，算了算了算了，没有了皮毛，只不过就是丑一点，也不能变化而已，还是救帝君要紧。竟如此厉害，不知道帝君刚才有没有看到我气派的法术呢？聂初吟让我赶来阻止小燕魔君对帝君不敬，可他们人呢？
孟浩。